大家好，我是小蒋哥。那我们来延续上次提到呼吸中止的部分。那我来强调一次，其实睡眠障碍会有分生理跟心理的部分。那我们所谓的呼吸中止是针对生理上、人体上的反应。呼吸中止最常遇到的其实就是打呼的声音，那个其实就是征兆之一。再严重一点，其实就会变成你晚上睡觉睡到一半。这个东西，这个动作，就是我们上次有提到，它就是标准的呼吸中止。所以，如果你身边有朋友有打呼的动作，我会建议他先去寻求一下医生的看诊。那针对心理的部分，那这个就是睡眠障碍会影响到身心灵，对不对？这肯定是的。对，没错。所以，如果你觉得你有睡眠障碍的话，赶快先去寻求一下医疗诊所的一些帮助，好不好？